今天呢，告诉大家一个秘密啊，肉桂才是中年人最好的秘密武器。只要是上热下寒、中焦不通的，记住这个老方子。你去厨房拿一些肉桂还有吴茱萸，按照3:1的比例一起磨成细粉，然后加点米醋进去，用勺子搅拌成膏状，然后搓成小丸子，用保鲜膜包裹保存。至于用法呢，晚上睡觉的时候拿那种不过敏的贴在脚底的涌泉上，第二天早上再拿掉就可以了。好，坚持贴一段时间，中焦自然就通了。好。